接下来我们再来看一下如何为像素点染色。在使用画图程序时呢，经常会选择某个颜色，然后呢，在一个封闭图形当中点一下鼠标，就可以将图形内染上同一种颜色。这个过程呢，可以用二维数组来模拟，用一个包含01元素的二维数组，其中一表示封闭图形的边界，0表示底色，再给定一个大于1的整数和一个二维坐标，则只需将二维数组中处于这个封闭图形的元素都赋值为这种颜色即可。那么具体操作如下，首先给定的像素应该被染色，接着查看给定像素的四个邻居，如果它是零，那意味着这些邻居还在图形内部，也可以被染色，如果它有一，那么意味着像素已经接近了图形边界，有些邻居不需要染色了。对于四个邻居当中为零的像素，这个过程应该不断进行下去，即他们也应该检查他们的邻居，如果有为零时，就将它染色，并继续检查它的邻居，直到将边界内的所有的像素染色完成即可。